李建辉在1990年代开设寝具公司，短短5年时间就发展成上百人的规模，还跟国际品牌合作，财富累积过千万人民币。当时来讲的话呢，我们公司大概有200多人吧。沃尔玛是最早到深圳去的，我们一年跟沃尔玛的生意就有1000万的生意。1997年9月份，李建辉开始修炼法轮功，修炼后身心受益，公司员工、家庭、朋友给他这样的评价：我就会用善去约束自己，要求自己，就检讨自己。比如说我在跟太太争吵的时候，在此时此刻我就会想，那我此时此刻的行为有善心吗？没有。那发现自己没有善心，那就归正自己。他们员工自己这么说，说我哪也不去，哪个公司都不去，哎，我就跟着这个老板，这老板好我就跟着他，他去了哪里我就跟到哪里，啊，只要老板不开我走，我就一定跟着老板。我有一个客户朋友啊，他就跟我这么说，他说我发现你，现在已经变了，跟以前完全不是一个人了。他说我觉得你特别的善良。就是这样一个好人，却因为坚定信仰，2000年3月被中共非法判刑4年，在监狱里遭受残酷的非人对待，铐手铐啊，脚镣啊，然后给你吊起来呀，不让你睡呀，睡厕所呀，吃的那菜里面呢，都是带有泥土带沙的，暴晒从早晨6点到晚上6点，在水泥板上暴晒12个小时，天天如此。即使遭遇残酷迫害，李建辉也没有放弃信仰。2005年，在联合国难民署的帮助下，李建辉逃离中共的迫害，来到海外。在法轮功反迫害720活动上，他呼吁各界选择良善，制止中共迫害法轮功。不要相信谎言，那所有有善心的人，大家都共同起来，抵制这场迫害，就是早日结束这场迫害。新唐人记者柯婷婷、韩瑞，纽约报道。